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，我是岳云老师。今天呢，要介绍给大家这首歌呢，这个演唱者呢，他是声音辨识度超级的高，这是蔡秋凤小姐演唱的《雨水关梦里》。咱头一摆介绍来蔡秋凤小姐的歌曲，然后这个作词呢是李延修老师，作曲是徐嘉良老师这是一个升 C 调4拍子的歌曲速度呢是1分钟80拍啦。1、2、3、4我们看一下升 C 的哆有多个，在哪里？哆哆哆哆哆，后面会觉得有点高，所以我给它降一个 key 哆哆哆哆哆哆。哆来咪咪嗦咪来哆来啦2、3，哆来咪咪嗦咪来哆来2、3，哆来咪咪嗦咪来哆来啦2、3，哆来咪咪嗦咪来哆来2、3，又个是落雨的暗暝，雨水飞飞湿满北酸苦味2，再一次，又个是满落雨的暗暝2、3，雨水飞飞湿满北酸苦味2、3，瑞咪瑞哆，瑞咪哆，哆瑞哆啦。啦嗦咪嗦嗦啦嗦咪，瑞咪哆，哆瑞哆啦，啦嗦瑞咪哆，哆瑞哆啦，啦嗦咪嗦嗦啦嗦咪，想起着彼当时，想起着彼这个比当时有2个音，想起着彼当时，你要彼当时还是要彼当时拢可以啦想起着彼当时，两人南雨的滋味，的有2个音，滋味啦咪瑞瑞哆罗，啦咪瑞，啦咪瑞，哆瑞哆瑞咪瑞2、3。啦咪瑞哆瑞哆瑞咪瑞2、3，如今春往事地稀微，如今春往事地稀微，如今闭口音闭口音这个金要闭起来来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常常说闭口音，闭口音，同学都问我说，老师，因为我看不到你，不知道你讲闭口音是什么意思，跟大家报告，就是那个字如今读完的时候嘴巴要闭起来的，如今，金有没有闭起来？有，你那如今那就不对了那是1斤2斤1斤2斤3斤8斤的那个斤不对，如今还有呢，心痛心。我的心脏的心，心肝痛心痛，心也是要闭起来感情有没有这都是闭口音如果你心肝，你读心肝那就变成新旧的新了，不一样所以不能是心肝是心肝，感情感情感情所以一定要闭口一定要闭口。来，我们继续。来，我们从头，哆来咪，又个是落雨的暗暝，雨水飞飞湿满北酸苦味，想起着彼当时，两人南雨的滋味，如今春往事地稀微。第2段呢跟第1段很像，来我们唱歌谱大家就知道，哆来咪咪嗦咪来哆嗦啦这一句跟前面只有这个音不一样，哆来啦哆嗦啦，最好是最好是最好是，哆来咪咪嗦咪来哆嗦啦2、3。哆来咪咪嗦来咪来哆来2、3，这是咪来这是瑞咪来只有这满北这愈来瑞咪来愈来好的，
哆来咪咪嗦来咪来来哆来二三，声在上，心是愈来愈清，愈来愈清清，有没有？愈来愈清清，来连起来，招着一杯酒，想要醉，呼吸会要低啊。声在上，心是愈来愈清清。瑞咪哆，哆瑞哆啦，啦嗦咪嗦，嗦啦嗦咪，瑞咪哆，哆瑞哆啦，啦嗦咪嗦，嗦啦嗦咪。为感情来倒去，可比拄着风台天。为感情来倒去。可比拄着风台天，来感情心痛。同学，你有闭口吗？要哦，没有闭口，那个字就不是这个字了哦。为感情来倒去，可比拄着风台天。拉咪瑞瑞哆啦，嗦啦哆二三。拉咪瑞瑞哆啦，嗦啦哆二三，心听着，心听着，心痛啊！拉瑞咪瑞啊，我又加一个装饰音了哈。心听着，像雨水飞飞哩，就是咪的前面呢，我加了一个小小的啊，像这样子装饰音瑞啦。啦瑞咪瑞瑞哆哆啦，心听着像雨水飞飞哩二三，咪嗦啦啦啦嗦哆啦，啦咪嗦嗦啦嗦咪，咪嗦啦啦啦嗦哆啦，啦咪嗦嗦嗦啦嗦咪，嗦啦嗦咪，算什么？算有两个音，算什么？啊，雨水我问你，哎，这个哆要短哦，你啊，一二三，啊，雨水我问你，我的感情算什么？好，来接下去，咪嗦啦啦啦嗦啦啦咪嗦二三，咪嗦啦啦啦嗦啦啦咪嗦二三。无猜爱你，竟爱这多年二三。无猜爱你，竟爱这多年二三。啊，雨水我问你，我的感情算什么？无猜爱你，竟爱这多年二三。咪嗦啦啦啦嗦哆啦。啦咪嗦嗦嗦啦嗦咪，哎，这一句跟上面完全一样，只是虾人为爱多生气，歌词不一样哦。啊，雨水我问你，啥人为爱多生气？搁一摆，啊，雨水我问你，啥人为爱多生气？啊，雨水我问你，啥人为爱多生气？啦咪瑞瑞哆啦嗦啦嗦啦二，啦咪瑞瑞哆啦嗦嗦啦二，再一次，啦咪瑞瑞哆啦嗦嗦啦二三，你敢讲我着陪你去？你敢讲我着陪你去？好，来，我们把副歌连起来，然后从这里啊这里。啊，雨水我问你，我的感情算什么？无猜爱你，竟爱这多年。啊，雨水我问你，啥人为爱多生气？你敢讲我着陪你去？哆来咪咪嗦咪来哆嗦啦，哎，跟这个一样，对，来哆来咪咪嗦咪来来哆来啊，跟前面很像哦，来蓝着阮蓝着冷冷的雨水，哎，雨水是低的哦，
阮揽着冷冷的雨水，无奈你已经无踮阮身边。二三，阮揽着冷冷的雨水，无奈你已经无踮阮身边。瑞咪哆哆瑞哆啦。啦嗦咪嗦嗦啦嗦咪，瑞咪哆哆瑞哆啦，啦嗦咪嗦嗦啦嗦咪，毋知你伫倒位，敢有将阮放袂记？毋知你伫倒位，敢有将阮放袂记？啦咪瑞瑞哆啦，嗦啦哆二三。啦咪瑞瑞哆啦，嗦啦哆二三，阮只有借雨水来想你，阮只有借雨水来想你。唱到这里呢，我们看到间奏7小节，然后呢，停停停，然后。哆瑞就揪丢，看到一个反复记号的终点。对，来，我们去找一下起点在哪里？第二次啊，我们刚刚说前面这一段是 A 段那个后面这一段就是 A prime 段，然后就是主歌的第二段，然后来从第一段就是从头有歌是一直唱到阮只有借雨水来想你，然后呢间奏7小节，1、2、3。借着伊，借着一杯酒，想要醉好死。就是这样。这第二段，好，来，我们来唱第二段，来，1、2、3，借着一杯酒，想要醉好死。谁知伤心事愈来愈清醒，为感情来倒去。可比拄着风台天，心痛着像雨水飞飞你。2、3，雨水我问你，我的感情算啥物？无猜爱你，竟爱这多年。雨水我问你，啥人为爱赌生死？你敢讲我着陪你去？2、3，阮揽着冷冷的雨水，无奈你已经无踮阮身边。2、3，毋知你伫倒位，敢有将阮放袂记？阮只有借雨水来想你。2、3。第一次我们唱的第一次要唱高帽子1，有没有？第二次当然就唱高帽子2咯，然后高帽子2它在这里我们看到一个这个符号，我们叫它谁钮谁钮有一个特性，就是你看到谁钮，请往前去找谁钮在哪里在这里所以呢，其实就是把副歌再唱一次了来，我们从这一句来接，阮只有借雨水来想你。2、3，雨水我问你，我的感情算啥物？无猜爱你，竟爱这多年。雨水我问你，啥人为爱赌生死？你敢讲我着陪你去？阮揽着冷冷的雨水，无奈你已经无踮阮身边。毋知你伫倒位，敢有将阮放袂记？阮只有借雨水来想你。第三次呢因为2遍半嘛整整的2遍的第3然后再来就唱副歌，这个副歌的这个半遍呢应该我们说第3次，唱第3次的时候呢阮只有借雨水来想你。2、3就结束这首歌好听不？
有介意无？爱紧来个联会晓来，我们给您介绍到这边，我们下次再见。